我是 Rosaline， 我是一位退休了的会计师 ，OK？ 啊，我在一个很巧合的啊机缘下，朋友呢就介绍我去听这个 MLI 床。啊，那我听这个 MLI 床的时候呢，咦，他的啊床是有温度，我是谈他的温度。为什么我会谈他的有温度呢？因为我有十多年的脚抽筋。我的脚抽筋是很厉害的那一种，我要是去 shopping 啊还是什么啊，他喜欢就抽筋。 even 呢，我驾车的时候是也是会抽筋。之前我驾车的时候呢，因为我是用 manual 的，我的左脚一抽筋的话我就不能够踩 clutch， 所以呢很危险。我为了我的脚抽筋呢，我就没有办法，我就要换成呢 automatic 的啊牙的汽车来驾啊。然后呢我晚上呢我也会时常抽筋的，我差不多是一个星期哈，都会有四个晚上还是五个晚上睡到半夜的时候呢都会抽筋啊。我就要呢啊吵醒我的先生呢啊起来呢帮我拉我的脚，因为他实在是痛得太厉害了。然后我买这个床呢是因为我谈他有温度，所以我就不用啊，我就试下咯，睡了这个床我就没有穿袜子，然后啊，我就睡。我想不到呢，我睡了四个多月，是我十多年的脚抽筋哦，竟然好了哦 ，OK。可是呢，我还很庆幸的是，我不只发现到我的脚抽筋好了，连我二十多年的偏头痛也好了。我的偏头痛啊，已经有了二十多年。我每一次呢吃药呢是吃白色的，从一粒吃到四粒，四粒呢后来变白色变成蓝色，因为我吃了白色的是止不到的，所以没有办法，医生过后呢就开蓝色的药给我吃。然后啊我就吃了，可是呢我有时呢还是止不到痛，我就每天呢就要喝两杯咖啡，因为咖啡里面哦它有咖啡因啊，它能够治到我的头痛。可是呢我在这个情况之下呢，我的头痛也是会发作的。我的头痛一发作的时候啊，我就会呕啊啊会晕啊，整个人不能够起床的。要是我呕到我没有东西呕的时候呢，我就会连买我的黄胆水也呕出来，实在是很辛苦。我没有想到我买了这个 MLI 床，是我本来是想改善我的脚抽筋，连买我的偏头痛啊都睡好了。所以在四个月里面真的是很神奇，我也很感谢这张床。还有接下来呢就是啊，我买这张床的时候呢，我先生是不相信的，说我只是我一个人睡。可是我先生是睡在我的旁边，他就会动到床啊，动到我，这样子连买呢他的香港脚哦也有改善。他香港脚改善的时候呢，其实我们是并不知道的。因为有一天呢，我的女儿就讲，哎，妈妈，好像最近哦我们没有踩到地雷呀。因为他把我先生的脚皮呀、扒了下来干了的时候啊，要是扫得不干净的话，我们会踩到的话就会刺到我们的脚，所以他就叫他是地雷来的。像我先生的那个香港脚呢，我现在是没有睡的，因为他不相信只是我一个人睡，所以他这样子触摸到我，这样子他的香港脚也有改善。他的十多年香港脚也有改善，可是到了今天呢，他的香港脚已经好了啊，所以我很庆幸。再下来呢就是我的儿子小小的时候呢，他就是耳水不平衡啊，他上学呢和他上课和下课呢都是要我们亲身去载他的，而且他坐车的时候呢是一定要坐前面，他不能够坐后面，还要慢慢的驾。因为你驾车的话，你时常踩 brake 的话，他也会晕也会呕啊。这样子的情况之下，我们没有办法，我们做父母的很辛苦，我们要亲自载他去上课，亲自要载他去啊放学。然后呢到他出来做工了的时候，是由于他的公司呢啊时常要派他出去公干啊，他就起初他一坐飞机的时候噻，就吓坏了 AirAsia 的空姐，因为 AirAsia 的空姐从来没有遇到这样的情形。他一上飞机是啊，就是呕，一直呕，呕到下飞机。OK， 这样这个情形呢，啊，就是一直持续到啊相当久。
而且我的孩子呢，他们是年轻人，他们根本不相信啊这些啊这些床啊这些健康的东西。可是在没有办法的情况之下呢，我就逼他，我讲说你一定要用，你试试看这个床，我讲我睡得这样好，你就试看这个床，看看对你有没有帮助。我只是给他睡了三个星期哦，三个星期刚好过后呢，他的公司又派他出去公干，公干回来一个星期回来之后呢，他就很高兴地告诉我，他就说哦，妈妈你又有新的见证了。我问他为什么，他讲这次我出国哦，我去的时候哦和回来的时候都没有呕，所以我很感谢公司呢啊，把这样好的床呢带进马来西亚，介绍给我们，使到我们一家人呢都很健康啊，所以我也很感谢公司啊，给我们这个机会啊，使用这个床，介绍给我的亲朋戚友 ，OK 啊，就啊，谢谢大家。